想要在游戏、语音聊天或是直播等场景中改变自己的声音吗？正在寻找免费的即时变声器吗？今天就给你介绍一款完全免费的即时变声神器，让你能按照心意任意改变声音。来看看 SoundBot 提供超过300多种 AI 声音和800多种音效的即时变声软体，适用于社交、游戏等多个平台。首先，通过影片下方的链接下载 SoundBot。首次使用的话，在设定中选择输入和输出设备。现在转到声音库选项，选择你喜欢的声音，就可以马上改变自己的声音了。我这里选择周杰伦的声音。大家好，在 SoundBot 中使用我的声音，获得更多乐趣吧。怎么样，是不是非常的真实？有了 SoundBot， 你就可以把声音从男变女，或是从女变男，甚至是变成热门的动漫和影视中的人物声音。除了即时变声外，你还可以改变录音或是音频文件中的声音。如果你需要直播， SoundBot 还提供了800多种热门音效，帮你提升直播的氛围。关于如何在其他平台上使用 SoundBot， 这里有详细的步骤说明，也可以参考我们之前的影片。如果你也想给声音增添趣味，马上试试 SoundBot 吧。在留言区告诉我你最喜欢哪个 AI 声音吧。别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获取更多资讯。